看咱这瓜瓜就挺好啊，长得皮色怎么样？我用了之后，皮色你看这挺亮，这才花小呢。要是带花大点喽，这绿黑道显得更黑，这个绿皮更显绿了。更显绿。一般你货出来了，一下就看上了。啊，咱都到北京，都一般都买的北京什么的，天津啊。卖到大城市了。嗯、对，就是成品瓜特别的多。咱这个用了之后，就说去年用的时候，感觉咱这个瓜一样大的话，咱这个重不重啊？这个瓜分量比着一般的瓜分量它重。它重。嗯，对，口感也好。口感好。嗯。它这个瓜的话，咱这话，就说用了之后，它特别重，然后是有没有就是说比平常这个西瓜大的？比着一般的瓜重大。重又重又大。哎，对。那去年卖这个瓜的价格是多少啊？去年我买的是一块二吧，一块二，买的一块二的是一块二毛三的，还卖过一块零零五分的，一块零五分。嗯，它是价格，市场的价格，它来涨了涨，比如别人都高个这么个，几分钱，七八分毛八分的。嗯，咱用了之后就说有没有增产啊？就说就比往年有没有增产？你这得是有增产，你去年我试了，我们头一年试。啊，还我买了十袋用了用，今年我买了20袋，它要不好我买它干嘛？哎，对对，咱傻老百姓，咱不是这单位的，这得多产量高一点，咱们多买个菜了。嗯，